现在开始行销我的转投资的不动产中介公司，你没听错哈，佣金全部给你了，干趴其他同行。我们做生意就是这样子做的，投资客就是这样子做，这样你听懂了吗？哦，我们不会要第一层的利润，我们要其他层。那其他人办不到的呢？我成功了，相对其他人就趴下去了。我如果没成功呢？不好意思，不动产也可能会上涨啊，就这样子，我还是我啊，不会有任何的改变，我还是我。转投资只是一个小品项，测试成功之后，那个中华民国的中介公司你流水小哈，就是你们的末日啊！我的成功就是你们的末日，我如果没成功呢，我还是我，就这样子，全部分出去，好不好？欢迎各路人才报名啊！